大家好，我是奈。那你今天呢要来分享，就是我这一件男友裤啊，它的破洞就是越来越大洞，所以我今天呢要把长裤呢改成短裤，然后先把长裤对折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我现在在整理那个裤管的部分，那上下的缝缝呢要对齐，然后呢把我们的裤管的布剥平。好，这一边的裤管整理好之后，再换另外一边的裤管，然后一样，缝缝呢是上下对齐好，然后呢裤管的布要把它剥平整。好，那有时候呢，我会就是手抓着裤裆。然后把裤管稍微拉一下，就是要让它平整。好，那这一面好了之后，就翻过来看另外一面，看一下布呢有没有平整。好，那再翻过来，然后我现在呢要照我上面画的记号这边，我准备要留缝缝了。那缝缝留多少，就是由你自己决定这样子。我通常大概会留大概是1英寸。好，那缝缝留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拿剪刀把多余的布剪掉，然后呢，剩下这个裤管这一部分呢，多余的布呢可以留起来，然后做以后其他用途这样。好，那我现在呢要先把我的裤口呢，我准备要车我的缝缝了。那记得裤口要先用烤科机烤过。那我会先从破洞这个地方这边的缝缝开始车，因为从这里车才会就是完整的车一圈这样子。好，那至于缝缝呢，如果说你像我这样子，就是直接用手这样子抓抓大约抓缝缝这样车会不好车的话。你也可以先用熨斗，然后去整烫那个你要车的缝缝的痕迹，然后再下去车这样子。对，我通常车缝缝都是像我这样子用手这样大约抓一下我的缝缝多少，然后这样车。好，那车到这里就快要到我们结束的地方了。起针呢，跟结束的地方呢，都要倒针。好，那车好之后呢，等等，我把那个线头先剪掉一下。好，那就翻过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就我今天是。裤口是这样子车，对，你会看到这里有絮絮的部分，对，我故意保留絮絮的部分这样。